我没有，我只是不能没有陈飞。我现在每天向他暗示他是离不开我的，他是爱我的。我甚至悄悄一剪了他一缕头发，把头发和照片一起烧成灰，喝了也不知道灵不灵。离开他，不可能，再试一试，不行，不要再理他了。我做不到，他有什么好，试一试好我做不到，做不到，做不到。我叫马路，我是一个犀牛饲养员。他叫明明，他是一个有复印机味道的女人。我爱他，我真心爱他，我疯狂的爱他。可是他说，我不爱你，我不想要每天听见你在我耳旁倾诉你的爱情。我要爱你一万年。Yes， 我要爱你一万。我要爱你，我要爱你，我要爱，我要，我。远近闻名的大锅妹，我们的爱情是天仙配，新鲜的烂泥为你准备，鲜花不必为你睡。我能闻到他身上复印机的味道。过分夸大一个女人与另一个女人之间的区别，是一切不如意的根源。在这个有无数选择的信息化时代，死心眼这个词基本可以称之为一种精神疾病。忘掉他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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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忘掉他，忘掉你没有的东西，忘掉别人有的东西，像图拉忘掉母犀牛。忘掉是一般人能做的唯一的事儿，但是我决定不忘掉他。